还原名家本真，寻回时代情怀。央视戏曲频道大型融媒体互动戏曲节目《角儿来了》继续为您讲述越剧原派花旦方雅芬的艺术人生。本期节目中，方雅芬的名家搭档吴凤花、徐标新、许杰、王青边说边唱，共同分享方雅芬台前幕后的超萌趣事。有六位花样弟子，欢乐讲述师徒轶事，逗乐全场，和乐融融，亲如一家。雪梅一枝念原派先师，畅想乐坛未来。他不足天机，大家把掌声拥，他不要地上无力苦。更有神秘沙木衣香，尽显方雅芬经典角色之美，引发师徒感慨，共话原派传承。更多精彩，敬请关注央视戏曲频道《角儿来了》，我们将从一个全新的角度走进方雅芬的内心世界，为您还原最真实的方雅芬。法国当地时间2018年9月21日、9月23日晚，越剧明星版《梁祝》相继登上法国里尔市新世纪大剧院和阿拉斯国家剧院，演出吸引当地2000多观众争相前来观看。本次演出为同唱一台戏国家艺术基金资助项目，也是越剧明星版《梁祝》时隔10年再度踏上全球巡演之路的首站表演。吴凤花、李敏、陈飞、吴素英等7位梅花奖得主国家一级演员联袂为观众献上了一台动人的东方爱情故事。婉转的唱腔、精美的服饰、翩跹的舞姿，都给当地观众留下极为深刻的印象。通过绍兴越剧这张精灵片，把我们美丽的绍兴这座城市展示在全球友人面前。绍兴市演出有限公司创新编排的越剧明星版《梁祝》，目前巡演足迹遍布我国大江南北，演出超过250场次，观众达20多万人次，开创了单一剧种、单一剧目演变全国的先河。该剧更是走出国门，在美国、法国、加拿大、新西兰等国巡演中收获如潮好评，在中国戏曲界和越剧发展史上留下浓墨重彩的一笔。在国家艺术基金的支持下，该剧还将继续拓展海外市场，未来计划前往德国、美国、日本、韩国、新加坡等国开展巡演。10月2日至10月3日，新编秦腔历史剧《关中小月》在北京民族文化宫大剧院演出，吸引了众多观众前来观看。清末庚子之乱期间，陕西泾阳女扶商安五卜女主人周莹因慷慨解囊以纾国难，被封为护国夫人。关中小月以此为原型，表现商界女杰商英为救护关中大儒刘谷余，不顾个人安危，不惜倾家荡产，塑造了一位力行官学思想、心系家国、重情重义的秦商形象。关中小月这出戏凸显了我们秦人的忠信、诚意的那种个性，还有对本土文化的那种自觉的一种保护意识。关中小月由知名编剧郑怀星执笔，何鸿星导演，以周至县剧团演职人员为班底，齐爱云、侯红琴两位梅花奖演员分别出演商英与慈禧两位主要角色。通过梅花奖得主与县级院团的携手，打通合作模式，助力基层院团出人出戏。
我们县剧团是成立于1953年，我们县剧团现在136个人，有2个演出团，年演出800多场。该剧因题材新颖、剧情曲折、寓意深远，被国家文化部选为2017年国家艺术基金资助项目。《红绫清腔》是一个古老的剧种，我们能够在这个古老的剧种中能够展现一种新的一种精神风貌，传播我们的正能量，我觉得非常开心。近日，由江苏省柳琴剧院打造的原创柳琴戏《矿湖情缘》亮相江苏南京，参与2018紫金文化艺术节新创舞台剧目汇演活动。该剧以徐州市潘安采煤塌陷区被修复成湿地公园一事为原型，讲述了矿难家属洪粉干因与老矿工郑跃进之间的矛盾拒不迁离矿区，因此给当地的生态环境改造工作带来了阻碍。后来在郑跃进的儿子青年党员郑世虎的积极调解下，深埋在两家之间的矛盾逐渐被化解，矿区生态环境改造工作也得以如期完成。《矿湖情缘》这部剧呢，反映呢主要是生态文明啊、绿色发展啊这样一个创作理念。那么通过这部剧呢，反映了两代人这样一种思想纠葛。最主要的就是，不光是在修复生态的同时，关键是修复人的心灵。柳琴戏《矿湖情缘》创排于2017年，是一部具有浓郁生活气息的轻喜剧。此次为了取得更好的演出效果，江苏省柳琴剧院又对该剧进行了多方位的修改和深加工，使其呈现出新的面貌。我们在唱腔和音乐设计方面都有很大的改良，我们在戏曲的元素里面融入更多的传统作曲方面的一些旋律发展手法，或者说是配器手法，然后这样的话它的就是可听性和它的那个和声性的厚度会有大大的提升，然后基本上每一段音乐都是运用这样的手法。我觉得它最鲜明的特点应该是它的地域性更加强了，因为我们这次是地方题材、地方剧种，演我们身边老百姓的故事。第二个方面，为了它的可看性嘛，加了几段戏曲舞蹈，但是呢，要融入戏中的。舞蹈演员也是群众演员，群众演员也是舞蹈演员，这样增加了可看性，还有增加了他的喜剧风格的多样性。柳琴戏《矿湖情缘》不但为观众们展示了柳琴戏这一剧种的独特魅力，同时也让人们收获了一份轻松愉悦的观赏体验。近日，中国戏曲学院举办了一场名家名师荟萃、优秀学员汇集的京剧业派小生艺术人才高级研修班的开班仪式。研修班导师京剧名家叶绍兰同院方领导专家以及来自各个院团院校的学员们共同出席了此次仪式。京剧小生艺术在京剧行当中一直占有着重要的位置，京剧业派小生更是独树一帜，流传甚久，也被海内外戏迷观众所热爱。当年著名京剧表演艺术家叶圣兰先生开创业派，并授课于中国戏曲学院，反哺青年成长，培养了诸多京剧小生名家，用优秀的教学观念奠定了中国戏曲学院小生教学的文化范式。如今作为京剧业派小生艺术人才高级研修班的导师，京剧名家叶绍兰则用他有学有术、提携后进的精神和行动，印证着戏曲优秀传统的传承与发展。这次的研修班是培养新时代的高级啊戏曲人才，啊，以我们的这个业派小生表演艺术为题目，实际上呢，办这个班呢，是推动我们整个京剧的建设，推动我们整个京剧人才培养的一个措施。为了解决当前人才培养提高对于业派小生艺术表演的研究规范问题，京剧业派小生艺术人才高级研修班项目正式启动，力求使每位学员掌握到流派的高端技术，达到扎实传承的目的，将传承落到实处。近日，
第二届老舍戏剧节老舍点戏展览开幕仪式暨新闻发布会在北京天桥艺术中心举行。此次老舍点戏主题展览作为第二届老舍戏剧节舞台之外的一个重要板块，其内容包括20世纪50年代戏曲改革时期老舍先生亲笔拟出的68出京剧剧目的手稿作品，以及55位当代知名画家的戏画作品。这次展览可以说是一次戏剧艺术和当代视觉艺术的跨界融合。因为老舍先生啊，在我们济南生活了4年半，他的很多重要的散文都歌颂了我们的家乡，歌颂了我们的济南。我作为一个济南人，我就特别重视来收集老舍先生的一些遗物遗稿啊，所以说我收藏完了以后呢，我就把它做一下研究，啊，来把它展示出来，啊，来宣传出去，啊，同时也是宣传我们的家乡。68出京剧剧目手稿，每出平均250字，以毛笔简明扼要地书写下故事纲要，具有极高的文学、戏曲、书法价值，和相当意义上的史料价值。手稿的剧目内容有文戏，也有武戏。文戏如《文昭关》《群英会》《捉放曹》等，武戏如《白水滩》《金沙滩》《战宛城》《法子都》等。这次展览既是一场综合性的艺术展览，也是近年来我国戏画艺术的一次高水平展示。观众可以通过欣赏展览，窥见到老舍先生对戏曲和戏剧的无限热爱，感受到他不忘初心、传承和发扬中华国粹的精神。近日，由北京京剧院的青年导演李卓群创作的小剧场京剧《好汉武松》在北京天桥艺术中心小剧场内首演亮相。小剧场京剧《好汉武松》是小剧场戏曲中的首部武剧，剧情主要围绕着《水浒传》中与狮子楼相关的情节进行展开，起始于武松景阳冈打虎，接着武松游街遇凶，归家见嫂，串起金莲戏书，挑帘裁衣，并以武松怒杀潘金莲、西门庆、王婆为王兄复仇，伸张正义而终。通过小剧场独有的特点，为观众塑造出了一个有血有肉的好汉武松形象。这样一部戏，顾名思义，它不叫英雄武松，而叫好汉武松，那么就是向观众传递一种这样的正义，这样的临危不惧。这个戏里边，武松面对着强权，武松面对着黑暗的势力，不屈不挠，依然能够坚持他作为一个热血男儿本质的一面。我觉得这一点值得我们今天的人去思考。舞台上通过潘金莲、西门庆、王婆、武大郎等角色精彩的演出，也为观众描绘出了一幅社会众生相，引发了人欲与功底、世俗与理想、奸邪与正义之间的角力和思考，呼唤了一种中国男儿骨子里的热血豪情。同时根据武松这样的一种特质，他有比较外化的、比较有爆发力的一面，也同时有内敛的、智慧的、有智谋的这一面。所以呢，我们就安排了有两组的武松，就是一部剧当中会有两组主演来进行诠释。那么也是这个人物的一体两面，也是充分的运用了我们这个我们不同的演员发挥他们的流派和行当的这样的一个特质。那么我们这个戏当中的两个武松演员，他们的台风和他们的这个唱念做表的就是各有特长，所以但他们又是同是杨少春老师的学生，所以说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在同样的一个流派、同样的一个师门之下，不同的演绎方式。在创排期间，京剧《好汉武松》遵循着北派武松戏的表演风格，追求京剧城市化表演中更深层次的境界，并且通过小剧场戏曲演出的形式，以小、深、京、广的特色重新解读了人们熟悉的武二郎角色。小剧场京剧《好汉武松》的精彩演出，让我们看到了小剧场戏曲所面对的更多可能性，也期待着他们今后在传承与创造之路上能够有更好的明天。